有袂少的劳工因为疫情的关系，有的逢资遣，有的是减班减薪水。劳动部讲，这是减班休困，毋是无薪假，所以头家也是爱发予劳工基本工资23800块。也毋过劳动部煞嘛伫这个时间点来宣布讲，劳检要来延后。立委蒋万安讲，要暂停劳检，都要甲原因讲好清楚，安尼劳工的权益才袂受到影响。另外，行政院嘛来公布着防疫补偿的办法，只要是居家检疫隔离的民众，或者是照顾者，一工会当领1000，安尼14天就是会当领14000块。武汉肺炎疫情冲击，若是航空旅游业受到影响，袂少行业减班减薪。不过，就伫这个时阵，劳动部即案事宣布，因为疫情关系，专案劳检即马要暂停，互人担心劳工权益敢会受到影响。减班休息的产业，因为必须要一再强调说，他们至少还是要给到基本工资。那我们会透过法遵访视，提醒业主一定要遵守。劳动部强调，怎啊要解决减班休息，并个讲无薪假。前台北市劳动局长赖香良讲，重点是名称的问题是劳工权益已经受损。那如果说你只是换一个名称，状况还是没有说让大家觉得说政府对待这样的一个协调无薪休假或协调减班休息的时候有一个积极性的机制，大家心里就会觉得说哇，好无奈。行政院公布防疫补偿办法，若是因为武汉肺炎需要居家隔离检疫，也有家属要请照顾假，14天会当领14000块。立委蒋万安讲，应该要有防备措施。借由疫情这个期间，然后本身自己没有需求，却让员工放无薪假，然后让政府给予薪资差额的补贴，劳动部也应该要提出一个防弊机制。武汉肺炎疫情影响到各行各业，即马敢若希望会当甲冲击降到上低。